大家好，我是香香，今天来织这个千鸟格的花型啊。我这个颜色用错了，这个米白色跟黄色看不大出来，是不是没那么好看？我今天用这个米白跟这个深一点的颜色啊，这个墨绿色来织。这个织围巾啊，织个外套，这个花型也蛮好看的，织法也蛮简单啊。6针12行为一个花，我们起针起6的倍数加3针，3针为边针啊。仔细看针，仔细看还是看得出来，远一点看。现在开始来织啊，我这个是1、2、3个花，是不是？好像有点小，我这里起多少个花呀？起4个花吧。4、6、24针，24针加3针，27针啊。首先这样打一个结，是吧？4、6、24加3 27，就平针起针法啊，就这样起针，起过来，然后呢，从这一针的后面这个缝隙里面，这样子。就全部起下针啊，这个起针就自己起了。现在来织这个边啊，这个围巾是每一行的第一针都是要织的，织一行的正针过去，再织一行的正针过来。好，第二行从反面织过来，反面织过来也是织正针，第一针记得第一针是要织的啊。好，那么第二行正面看就是反针啊。第二行织完，现在第3行开始织花，这就是花型的第一行。首先把这个线也是给它配色线给它打一个结。那么在前面第一针就是2针给它并成1针啊，因为这个线套是放上去等于多了一个线套嘛，是不是？那织1针正针啊，第2针挑下，再给它拉紧一点点，挑下不织，那织1针，挑1针，织1针，挑1针啊，那挑下1针，织1针正针，挑下1针，织1针正针，这样子啊。好，反面行这个花型的第2行，你看这个配色线第一针这样子织正针，第一针都是要织的啊。然后这个主色线这个米白色的线还是线往上绕，然后反挑下来，再把线绕下去放下去，这个配色线织1针正针，那这个等于说这个主色的线还是给它调下来没有织啊。就这样子把它织过去。那么现在织第3行，第3行用主色的线了哈。前面这个线别抽得太紧，要不然像这个一样，一边高一边松一边紧啊，一边高一边低。那么这个绿色这个线用手压着放在后面，这个线可以压紧一点点，但是这个线别抽得太紧啊。前面2针织正针是边针啊，织2针正针，然后这个绿色这一针第3针挑下来，然后织5针的正针，挑下来1针5针的正针，就这么重复这6针，一组6针啊。你看挑1针是不是织5针？好，挑1针织5针，
最后还有一针的边针。第4行跟第3行其实是一样，你看前面白色的针全部织正针，好，到了绿色这一针，把线往上绕，挑下反挑下来，再换下去，再织5针的正针。啊，这一针往上绕，这针绿色还是挑下来，织5针的正针啊，就这样子。第几行呢？第5行了吧，是吧？第5行配色线了啊。第一针是正针，挑下1针，然后还是5针的正针。挑下1针，5针的正针。好，挑1针，5针的正针，跟第3行其实是一样，只是那个位置错过了啊。5针了，挑下1针，1、2、3、4、5，最后2针的正针。2针正针是边针啊。反面第6行跟第5行其实是一样的呢，1针正针，2针正针，后面5针正针，1、2、3、4、5，到这个白色这一针这样子也是挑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那白色这一针挑下。好，结束1针的正针。这个是第7行了啊。第7行又是用主色线，记得这个线往上织的时候，这个位置别拉太紧了啊。主色线织2针的正针，这个位置织的时候把它拉一拉，这个位置用手跟着带一带，2针的正针，然后挑1针，2针真的是边针啊，挑1针，织1针的正针，挑1针，织3针的正针。啊，重复了啊，你看，挑1针，1针的正针，挑1针，3针的正针，还是这6针再重复啊，挑1针，1针正针，挑1针，3针的正针，挑1针，1针正针，挑1针，3针的正针，最后1针的正针。反面同正面其实是一样的啊，你看这个白色这针主色线这针全部织正针，到了绿色线这个把线往上绕，挑下来再放下去，织1针正针，挑1针3针，把这个绿色线都给它挑下来不织，白色线织白色的。反面跟正面其实是一样的织法。这个是第9行了啊，这个颜色就鲜一些了，是不是？那个颜色根本就看不清楚。再用配色线来织了啊，同样织的时候把这个手大拇指、食指给它拉一拉，这2边尽量给它一样，这边别给它太紧了，也不要太辣，
拉太深长了啊，那就那样会松，只是别给它带上去。5针的正针前面，5针正针，然后挑1针，再5针的正针，挑1针，5针的正针，挑1针，5针的正针，挑1针，结束3针的正针。3针的正针其实是边针，反面跟正面其实是一样的。你看3针的正针，好，这个白色部分线往上绕，挑下来，再放下去，织5针的正针，先往上绕，挑下，放下去，5针的正针啊，重复。好，第11行了啊，11行用主色的线，4针的正针，好，挑下1针，然后织5针的正针，挑1针，5针的正针，挑1针，5针的正针，挑1针，1、2、3、4，后面4针，反面第12行啊，这个反面织过去，这个花就完成。你看1、2、3、4，然后到这个绿色线这一部分，那这针挑下来，再织5针的正针，好，这一针挑下来，就这样子啊。好，那么这个花型12行这个千鸟格就完成。接下来第2行开始又重复着前面的这个花型这样子织啊。那又还是用配色线，开始就是第1行这个位置怎么织的，第1行这里怎么织的，那么上面就怎么织。第1行我教给大家看啊，你看第1行是不是织1针正针，还记不记得？挑下1针，1针正针，挑下1针，1针正针。挑下1针，是不是1针正针，挑下1针，1针正针，挑下1针，是不是？就这么织啊，我织2行给大家，这个时间到了，织出来就是这是第1个，这是第2个开始。其实我用手这样挡住前面这个，第2个也就看得到了啊，这样子的。跟第1个这里是一模一样的织法啊，这个织完之后结束，这个围巾织完结束，这里也还是一样的，要织2行啊，就要织2行这个边边，然后弄个流苏就可以了。你想要多宽你就起多宽，想多长你就织多长啊。这个时间到了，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